换装开放世界游戏无限暖暖在昨天正式公测，玩家在游戏中需要手机奇想星，而在村子旁边的山上有一颗在树顶上的奇想星，该怎么收集呢？刚刚进入游戏后是不能爬树的，这里就教大家获取这颗树顶上的奇想星的方法。首先需要感悟动物清洁技能，在无限之星心愿原野随便中可以看到动物清洁套装灰尘白白套装设计图，感悟获得套装后就可以获得动物清洁能力。然后在这颗奇想星上面的山坡上有一个鸟窝，如图示坐标位置，这个鸟会定时飞一段时间后回到鸟巢，然后我们就可以使用动物清洁能力后骑乘大鸟，然后飞到大树的位置，跳下来就可以获得这颗奇想星了。